这边有指定，那个好丑，你戴好了。戴墨镜看不到前面的人，可以开始乱讲话。豆腐嘞，炙烧过后切块，纹路蛮美的。这是因为你戴墨镜是吗？它就对对，有点黑。水梨我们切片。哎，慢选片。我忘记了。哎，这个乐色桶黑色，其实也看不太到。妈的，白萝卜的汁能滤出来。你是看不到字是不是？我一直在想，哎，这写中文吗？太黑了啦！这集怎么那么难录啊？欢迎收看《饥饿厨房》，我是暖男主厨游心渊，我是天菜大厨邵龙，桌上看起来是空的。今天制作单位给我们一个任务，就是要清冰箱料理。没意外的话，想要做日本的家庭料理寿喜烧。这么简单的菜你也敢端出来？哎，不要这样讲，今天是清冰箱料理，我完全不知道什么菜。那我们先去看一下冰箱吧。这边有指定食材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姐夫啊，这是山苦瓜。我刚以为你讲师姐夫哎，这是姐夫，这是梨子。啊，这个是什么？你先放桌上。菠菜、白萝卜、大白菜、青葱，6折了，便宜的。这些是集齐品，是不是？这个都可以炖高汤啊。洋葱啊，洋葱。哎，不削。哦，这个。哎，不要黄椒，不喜欢吃黄椒。那这个。哎，这好多哦，这么多哦。你刚刚有在思考要用？还好吧，不会啊。真的吗？嗯，等下再偷偷放回去就好。我没有指定，跟人家叫你按摩吧。哎，这太小哦，头太大了。那个好丑，你戴好了。寿喜烧是一个很家常的清冰箱料理，最重要的因素就是蛋，然后汤头、肉，其他的是看你有什么当季的蔬果，然后做变换就可以了。这些都很足够我使用。那些东西可以先把它清走，看不太眼。你不要生气哦，我没有生气，我没有生气。先削皮好了，这个我都只要一半。你会不会戴墨镜就手忙脚乱？不会啊，我先煎鸡肉，然后熬个高汤。今天我们用的是鸡腿肉，它的肌肉数比较高，所以它比较耐煮。我需要先把它煎上色，然后煎脆之后，到时候熬进我们的高汤，让它吸入它的味道。该不会这个瓦斯开关也要自己开吧？哦，有，是这个颜色吗？对。其实戴墨镜连火都看不太到。觉得人生怎么那么苦？你不要再抱怨了，没事的。我们讲话都是你在抱怨。中小火就下我们的鸡腿肉，逼出它的鸡油。我可以戴黑色墨镜，什么都看不到，是不是？我以为它坏掉，怎么黑黑的？那我们今天熬的就是我们寿喜烧最重要的酱汁，有4个元素，一个就是我们的味淋，一个就是我们的清酒，然后一个就是我们的酱油，还有我们的水。其实任何的日式高汤都少不了昆布。通常我们的昆布啊，会有这种白白的，它是晒干之后的一种结晶，叫做甘露醇，它有一个很棒的味道。哎呦，那酥酥脆脆的，就这样。先下500的水，再加一点砂糖。今天我们的比例都是10比1，500的水，50的味淋，50的清酒，50的酱油。你小心手。我跟你说哦，就算眼睛闭起来都能切菜。那你闭起来，也看不到。好，我们下我们昆布，还有下我们的高汤，然后慢慢煨煮。鸡腿肉就是逼出油来，大概煎到5分熟左右，因为我们要接着下我们的高汤泡熟它。先给我切洋葱丝一半，我先爆香它。可以了，直接丢进来。切洋葱是为了增加我们汤的甜味。煎我们鸡腿肉的鸡油炒我们的洋葱，让它味道吸进去。其实我都看不到烟呢。这很好啊，有烟吧？防毒面具。那今天只要给你这些材料，你会怎么做？我吗？对啊，我会煮火锅啊。其实就是寿喜烧嘛。还有嘞，这个去地头，这个切滚刀，这个稍微拨一下，然后这个刻花去地头。为什么要刻这么怂的东西啊？换你可以刻一个你觉得厉害的。你这样煮很久，切小块就好了。不会的，我不管了。切一个好看。不管。没有，你留一个我切，我留一个我切。不要。生气哦。冰箱里面跟你搞什么有的没的。豆腐嘞，炙烧过后切块。为什么要炙烧？增加一个焦香气，还有豆腐的香味，还有一个颜色好看，增加一个卖相，价钱就能拉高。就是 gay 啊嘛。没有喷枪的话有2种做法，一个就是拿夹子夹住，然后拿火这样烧；一个就是拿下油，然后煎它，纹路蛮美的。这是因为你戴墨镜，是吗？应该吧。可是好像就没。对，有点黑。下我们的柴鱼片泡着大概15分钟，然后味道释放，然后我们就取出来。水梨我们开2，然后切片，就是一个摆起来好看的概念。哎，慢熊屁的，我忘记了。哎，这个乐色桶黑色，其实也看不太到。就我觉得戴墨镜有一个好处，你看不到前面的人，很模糊，然后你可以开始乱讲话。这个帮我切薄片一点，然后塔牌这样。
卡牌不都叭，然后全部骨牌啦，哦，骨牌。现在我们就要来做我们的寿喜烧喽。柴鱼片泡好之后嘞，拿起来，接着放我们刚才炒过的洋葱，继续慢慢的煨煮。你可以用你的寿喜烧锅，或者是比较平面的铸铁锅，然后开始摆料，倒我们的高汤，慢慢的啵，剥一几个韩鸡肉怎么切？你赶快讲一讲。先让它沉淀一下它的心情，再切一下白萝卜，这个削的很有怨气哦。你上次吃什么时候？我不太喜欢吃寿喜烧，因为我觉得吃到后面好咸哦。那我今天做甜一点给你。我就不喜欢寿喜烧，我喜欢麻辣锅。打成泥，然后打成很碎，然后我们过滤网，让它的白萝卜的汁能滤出来。你是看不到字是不是？我看不到字，我一直在想，这写中文吗？太黑了啦！这题怎么那么难录啊？然后帮我打蛋。通常我会用白萝卜配我们的食用级鸡蛋，我喜欢白萝卜的香气，还有它的辣度，蛋肉起来会特别的好吃。接着就下我们的大白菜，好，我们大白菜垫底，接着我们就一个一个来发挥我们的摆盘美学。所以等下倒进去就完成了，是不是？新冰箱不就这样吗？我不知道这些东西啊，有什么用什么，倒进去拍个照，然后美美的炖煮它，就差不多了。还有苦瓜，还有肉，肉是最后刷它的，还有我们的梨子。它切一碗只放3片，等下可以吃啊。好，那我们像我们刚才的昆布，像我们的寿喜烧酱汁，我们大概腌一半。哇哦，倒的到处都是，你是太黑了，我真的看不到。你是阿公是不是啊？到处滴，真的是。你不要偷偷骂你阿公好不好？拜托节哦。好，就这样慢慢的煨煮它。看得出来这个汤汁有点少，腌一半，它到时候会缩。大白菜煮蛋，它水就出来，慢慢煮。然后这时候可以处理我们的肉，就切薄片。薄片就切薄一点。10分钟左右，差不多完成我们的寿喜烧，期待吗？还好好，那我们让它继续煮滚。然后我可以下我们的五花肉，还有我们的9分熟的鸡腿肉。好了，这样就好了。来，我沾给你吃。它真的熟了吗？熟了啦，熟了。变红了。没有了，墨镜关系。可以吗，少龙哥哥？来换鸡肉。好像可以再咸一点吗？你吃第一口觉得还好，可是到后面会觉得太咸。可以吗？可以吃吃看菜吗？不要，不喜欢吃萝卜。大白菜，我不会喜欢吃白菜。你这一锅我都不喜欢，真的都是我不喜欢吃的东西。你自己讲。你不能挑食。我就是挑食的，不然怎么挑到你？那猪肉哦。这个。而且刚刚那片也没熟。我就说没熟嘛。有啦，你已经吃下去，就当做它有熟。这看起来都黑黑的，没看到粉色，没有看到血色啊。然后这块有熟给你。通常人家沾一般的蛋而已，可是我喜欢搭配萝卜，因为萝卜的辣衬托出食物的味道出来。加的这些指定食材，比如说梨子跟山苦瓜，有造成什么差别？其实梨子跟山苦瓜量不要太多，盖过主食材的大白菜那些的话，味道不会造成太大的差异。但是一般来讲是比较不会加进寿喜烧里面。等一下我们就沾个几片来吃。你自己慢慢吃。山苦瓜还是很苦。喜欢我们的寿喜烧料理吗？记得订阅、开启饥饿厨房的小铃铛哟。来换你，没空，你自己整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我觉得这容易切到手，很乱我看得不顺眼。不要破音。其实清冰箱料理是以前做餐厅当学徒常常需要的一个技能，总是要煮员工餐吧？不会我们公司条件很好，但是真的没有熟。有啦，有熟了。会落腮。不会啦，会猪肉那流血墨镜被拿下来了，是戴上瘾的，是不是？